来，我们一起听个声音啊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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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老吓人了。这个车子呢，它是来检查发动机故障灯亮的。然后呢，我踩了一下油门，声音这么响，客户隐瞒了这个异响的问题啊。一听这个声音嘛，就是发动机里面的问题了。那我们啊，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拆。发动机啊，已经全部打散了。我们在车上面加油门听的那个声音啊，来，我们再来听一下，很清脆吧？就是这个声音啊，就是这个连杆跟曲轴发出的声音。那这个客户呢，来呢主要是解决发动机故障灯亮的，没说要解决这个异响的问题的。这个异响呢，只是被我们一脚一踩啊，然后呢，声音出来了，那肯定不是我们踩坏的啊。那客户也说了，他这个声音呢也很长时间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它这个曲轴，摄影师注意细节，我们拉近来看一下，你看它这曲轴啊，已经花的不成样子了，上面呢已经磨得很严重了，包括它这个连杆啊发黑啊，第六缸，这是第六缸的啊，磨的是第六缸的位置，然后我们这两根连杆做个对比，这样子就很明显了啊。那第六根的连杆瓦已经抱死在这个曲轴上面了，导致这个过热啊，就发黑了，这是个问题。那是什么原因导致我们这个瓦磨损的呢？主要的罪魁祸首啊，是我手上这个机油泵啊，机油泵的压力不够，导致我们连杆上的润滑达不到要求，那就会出现这个磨损的问题。还有一根我们这个进气的凸轮轴啊，这根进气凸轮轴呢，你可以看到呢，这每一个凸轮轴安装的这上面都磨得相当的严重，你这个手摸去哈，它都有台阶啊，高低不平，有台阶。那他来检查这个故障灯的这个问题啊，是什么原因呢？报的是101F01啊，进气系统的一个故障。进气的系统故障呢，肯定就是跟我们的死亡三件套有关系吧，对吧？这个偏心轴、电机上面呢，齿呢已经磨得很深了啊。像如果我们在更换或者查修的时候啊，你看见这上面的齿磨得很深呢，就代表着这个电机有问题了。那你换的时候呢，也包括我们这个偏心轴上面啊，这个齿这个位置，这一排都磨得很亮了，就是磨损进去了，厚度不一样了，导致它进气调节的时候啊，产生了一个变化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是在哪里呢？就是你可以看到它这个缸盖啊，这个位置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销子这里啊，这本来呢是一个定位销，但是呢这个发动机呢它是维修过的，然后呢在装的时候呢，这里压下来了，垫片压下来压在这里，导致这个位置产生了一个漏气的现象，那也是我们这个故障引起的原因之一啊，也会导致我们发动机故障灯亮。那除了这个曲轴的连杆瓦，包括我们的曲轴的大瓦，这一道大瓦也磨得相当的厉害啊，已经开始发亮了，大家有没有看见啊？跟其他的对比起来，几个对比起来以后啊，这一个它是磨损最严重的。那么我们的解决方案呢是什么呢？啊，这个凸轮轴换掉，然后曲轴换掉啊，这根曲轴直接换掉，不磨了，因为磨了以后啊，它要调间隙啊，这个风险比较高。然后连杆换掉，包括我们的机油泵啊也要一起换掉，因为这才是罪魁祸首，机油压力不够导致磨损的问题。那故障灯的东西呢，我们主要是什么呢？啊，这根轴啊，一根轴，一个电机，然后这里这个销子重新给它拿掉，这个地方磨平就 OK 了。那当我们这台发动机在拆解的时候，还发现一个什么问题呢？那我们看一下这缸体的这一边啊，看到没有？这缸体的这一边
全部都是什么漏防冻液的一个痕迹啊，这上面布满的都是防冻液的痕迹。那这个防冻液是从哪里漏出来的呢？刚好它这里是一个气缸床压在上面的，气缸床的漏防冻液导致漏的边上一塌糊涂啊，都是。那这个车子客户也反映了一个问题，烧机油很严重。这一台车子呢是在2月份啊，在哪里修的我不知道啊，反正2月份他说修过发动机的，也是为了解决烧机油的问题的。那烧机油的问题大家都知道，宝马车呢绝大部分都是气门油封导致的，但是这台车啊有一个例外。摄影师拉进来啊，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活塞环的间隙。这个活塞环的间隙啊，我不知道这样子视频当中能不能看出来这个活塞环的间隙啊，非常的大，大到多少？大到40丝以上，接近50、60丝左右了，非常的大。这样子肯定是我们油刮不干净嘛。你想想看好了，2月份刚做过一个保修的啊，就是修过的。你看它这个活塞上面的积碳，非常的严重，都是整块的。像这种积碳呢，就是因为我们的机油跟汽油掺在一起燃烧了，才会产生这种积碳啊。这个烧机油非常严重了。所以说这一次呢，给它解决几个问题呢：异响、其中一啊；第二个呢，发动机故障灯亮；第三个呢，烧机油的问题。3个问题一起解决啊。那具体的方案呢，我们已经列给客户了。我呢还是那句话，车子问题我来搞定，试修试换客户决定。